干掉草菅人命的这些大官财团，干掉水源力开发法，然后干掉一些想要抢收割大尾的一些民嘴，然后鬼才相信明天会更好。会上的大家一起上，起来，吉安教我的热力，起来，全世界造福的人，满腔的热血已经沸腾，要为人一样都红尘，就是街道的落花流水，努力一番起来。
谢谢大家。黑人普天同庆纳卡西，在民不聊生的这个时候，在基本薪资低于22K 的这个时候，在油电双涨的这个时候，我们来悼念鬼岛的鬼节。其实从来没有什么双十国庆，台湾从来没有什么中华民国。1949年以后，台湾从来没有什么中华民国。唱国际歌也不表示说一定要中，一定要阿根廷来。阿根廷那个是变相的帝国主义，有中国特色的帝国主义就是中共。我才不相信两岸服贸协定会为台湾人民带来幸福。我才不相信 NDT 的网络安全法会保障我们的言论自由。我们说这个话都是在政府的监听范围，赶快去以身护术，停止林口市在愚人机的作物开发，停止水库集水区水源地的滥垦滥伐的作物开发松绑。不信土地正义换不回，不信幸福换不回。昨天拆大埔，今天拆政府。所以呢，我没有跟他们在张荣发基金会那边抗议，我没有像冯光远或者是侯行塞、柯一正导演那样在警备车外面为他们祝福，可是我的心跟黑色岛国连线，跟我只要说干干干干干，还有1985联盟，还有官场工人连线，还有辛苦的刀农阶级、工农阶级、工人阶级，啊，打工阶级、农民，无地可耕，土地被征收去盖豪宅，然后又没有人住，变成文字馆的那些穷苦老百姓，还有大埔张廖房，还有洪仲丘的姐姐站在一起，黑人普天同庆纳卡西，其实今天的用意就是普天同庆的屁。接下来我的愤怒将由家族表演者施助控，哦，然后就是说来那个来接着我的这个概念。然后另外活动预告，星期天晚上8点在德沃公馆，鄙人小弟我还有电子音乐天才阿德还有白木乐队会在那边有表演，然后票价是200块，有兴趣的有空的朋友，有兴趣的朋友欢迎到来参观。还有就是说那天会发表第二张黑人纳卡西第二张专辑里面的一些新歌，不要错过，星期天见，谢谢大家。